各位观众朋友，大家好，欢迎收看10月28日AM新闻，我是嘉豪。今发生什么大事代，头先就来报您知。台南新市往永康的铁轨路又搁发生长期意外，大体是八岁讲是小接的电锯出问题，目前也正在调查。今日过来增加一站对境外带病入境的确诊病例是一位印尼移工，另外也有3名台湾人去到别国去互检出武汉肺炎。台湾有10个县市针对着300种有定驻地条例，卫福部表示，驻地条例违反着中央法案，明年开放了后就会自动生效。国内伫今仔日增加一站对境外带病入境的武汉肺炎确诊病例，是一位印尼的查甫移工。另外，台湾最近也接到人的通知，讲咱去到日本有2个人，去到泰国有1个人，也去互检出武汉肺炎。国内阁新增加一个新冠肺炎境外移入，是一名印尼籍10多岁女性移工。疫情指挥中心表示，这名确诊的印尼女性移工10月7日入境到即阵拢无症状，登机时也检附3天内检验阴性报告。入境了后，由中介安排住伫防疫宿舍自主检疫，2日检疫期满了后，也阁伫原来防疫宿舍继续自主健康管理。2日中介安排到病院自费采检，伫今日确诊。另外，最近指挥中心也接到国际卫生条例国家对口单位通知，检出伫咱国入境的新冠肺炎阳性个案总共3例，其中日本2例，泰国1例。他在这里面除了在交通上面有接触到人以外，其他都在防疫旅社里面，所以个案的接触者有25人。那所有这3位在台的接触者，共我们匡列了39名，应采检28名。那其中20人核酸及血清的抗体均为是阴性。而进前一名对中国公所返来台湾确诊的大象案例530，因为第2摆、第3摆、第4摆采检拢是阴性，而且中国疫情调查也发现伊接触者拢是阴性。疾管署在10月15主动来采检送验加检验流程检查了后，指挥中心证实是检体放唔对，研判应该是摕唔到法国入境的案例536例检体，可能是作业甲伊当时放唔对，会甲案例530对原来确诊病例移除改列做康复。整个过程不管从核酸的萃取然后到后面最后到送到我们的机器里面，中间有几段的过程是人工的过程。像在滴的时候，它可能放错了地方，那至于确实在哪一个环节，那就不知道。指挥中心讲，咱国已经进行新冠病毒10万外例检验，经过检讨流程，会建立进一步防止错误的机制，鼓励检验机构增加实验室的能力，强化实验步骤的检体比对。积极引入自动化程度悬的核酸检验机型，来减少用手写编号、转管步骤，并且强调这摆事件未有人员顶错的问题。记者自鸿报道。针对着治流感疫苗问题，虽然卫福部长陈时中有亲身对外说明，讲这是为4个民众甲疫苗无直接关系，不过透早去到里面活动中心排队买治流感疫苗的民众，说是减少真侪。根据着卫福部的统计，到27为止，治疫苗了后所出现不良反应的案件，到达有80件。医护人员一个一个核对身份，sau来阁详细问因健康的状况。民众甲手比起来，要来治流感疫苗。不过最近因为国内外拢传出治流感疫苗了后死亡的病例，透早台北市蔡园里里民活动中心内底治疫苗的人数，甲去年同期来比是减少一半，敢若有80多人尔。有一点担心，想说，哎呀，再来打看看啦，因为我打好几年了嘛。因为600多万才4个，那也不是这个问题的产生啊。昨天就接了10几通的电话来关心说，那我们这次的疫苗是怎么样？不良反应其实每年都有，那可能是因为今年有韩国的那个新闻，所以大家就特别把这个事情放大。那其实不良反应不见得就是它的副作用。根据疾管署的统计，到10月27为止，公费流感疫苗已经注435万7千剂，不良事件通报阁增加4例，达到80件。那以程度来区分，无严重的有53件，症状包括头晕、头壳痛、起粒仔、甲发烧等等。大部分已经复原或者是追踪结案，也若严重的有26件，其中4件死亡，另外还有1件通报，也搁伫调查当中。新增的4件主要是一个叫其他严重不良反应的部分那这个个案是有出现了颈部不自主的抽搐那另外还有3件是属于非严重不良事件所以都没有所谓的死亡或危及生命的部分。虽然经过专家会议研判，
国内发生的这几件流感疫苗死亡的案例，甲流感疫苗并无直接的关系，不过也是有未少民众抱观察的态度。针对这点，指挥中心表示，疫苗咧做的初期数量原本就会较济，而且为过去的经验来看，疫苗做到2/3或者是3/4的时阵，需求性就会减少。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台铁的铁基路，搁再逼起路。伫今仔日透早7点外，有司机员通报讲，伫台南新市到永康之间的铁基路，看到铁基路离开，封锁现场了后，发现铁基路有长19公分。台铁表示讲，可能是铁基路伫咧做电锯的时阵无做好势，当起原因搁要调查。铁基路升暂时固定，代替自北国发生断气的代志。早起7点31分，司机员汇报，经过台南新市永康之间，有铁基路好亲像是断气，代替马上封锁东正线。干部单位到现场确认是焊接的所在出现19公分的壁痕，固定好伫10点01分开放双向通车，延误2点半钟。早上第一趟3137经过的时候，发现跟我们说，我们东正线它经过的时候有高低落差，立即就已经开始有注意，请后续列车慢行帮我们注意。结果3709经过该路线的时候，发现断轨。因为这是通勤时间，代替永康站客满人，因为代替进行者因为成功站铁基路断气的代志，第一时间汇报报失，引起各界批评。即马搁发生这代志，运安会下晡紧急开记者会说明，永康站这案件初步判断，断气可能甲焊接有关系，未立案调查，也咧判断中，也可能甲成功站断气的铁基路案件并案处理。在永康站的，我们不会觉得有太高的关切性。有可能这2个案子会合并，因为它发生的原因，我们一分析进去的话，有相关性。一直传出铁基路断气，立委批评代替顺轨作业有问题，但大家拢爱司机员汇报，列车拢经高速驶过，真危险，要求爱专线加强检查。部长，不应该是司机发现的，应该是我们的巡轨员或者该段的道班，那为什么事先没有人发现？这个部分我们再详细了解。交通部长林佳龙表示，台铁近5年发生13摆铁基路断气的代志，伊要求台铁落实 SOP 处理。台铁发出新闻稿表示，永康铁基路断气案件夜间营运时间结束了后，会封锁路段换铁基路。这路段每礼拜倒班人员例行巡查，拢真正常。台铁内部已经专案调查检讨，18早起也要求各公务团加强巡查，甲焊接所在都要检查。记者综合报道。进前台铁伫台中成功站也捌发生铁基路长44公分的意外。顶礼拜行政院也已经召开检讨会，针对着台铁的备料来源、铁基路长期问题以及着电锯等等进行详细调查。有学者认为讲，台铁应该建立预防性的铁基路换新系统，无论是有歹无歹，年限若到，铁基路就要全部换新。铁基路长44公分，运安会甲必须滚啊地这铁基摕来现场，重新甲倒起还原。由今年5月，台铁无依照标准通报，也互技工科甲普悠玛2台列车经过，引发安全的疑虑。而运安会是强调，台铁第2天就赶紧甲长期的铁基路换掉了后正常发车，强调台铁24小时内完成通报符合规定。而长期的原因，行政院顶礼拜已经召开检讨会，并且列出4大疑点，要来深入追查原因。来源有没有问题？有没有混料的问题？有没有这个批号不完整的问题？可是我们已经不用等到我们事实资料报告，副院长已经指示，有没有焊接的问题？不过，台铁铁基路断气的事件唔那一摆，加上巡检的车辆只有1台，而且使用年限已经超过10年。外界关注，最近一直爆出台铁铁基路断气的事件，只是一小部分。台铁产业工会讲，铁基路毁损原因包含天气变化、真接使用磨损，也是火车一直地过拢有可能。这阵台铁铁基路除了巡检车以外，还佫安排人员巡检，不过效果有限。因为巡轨车跟人力看的东西还是有不一样啊。那因为目前全台巡轨车也只有1台，所以它绝对没有办法应付现在目前就是全台每天都全台巡得到的这个状况。为提升铁基路检测，高铁就不在2012年开始要4000万对美国引进超音波探伤车，测出无度由目睭检查出来铁基路内伤。铁道协会表示，其实台铁要相关设备功能其实拢差无偌多，关键是安怎彻底来落实巡检的制度。
台铁它本身它有自己的所谓的一些作业的依规跟也处置通报流程的方式，台铁本身要去落实执行。轨道也是一样，磨损到什么时候就应该要更换，没有坏也要换的。根据统计，5年来台铁已经发生14件铁轨路长期也是出现壁损，今年已经5件。学者讲，这种台铁只有一台巡检车，负责巡检人员不足，应该编列有偿补助，强化铁路安全。记者综合报道。明年就要开放美国猪肉进口，拢总有11个县市家己定驻地条例，是针对着猪肉甲相关的制品未当验出300种。不过卫福部表示，因为驻地条例违反着中央的法案，明年开放了后，地方的驻地条例也拢全部自动失去效力。为要让美国有莱克多巴胺的猪肉明年元旦起进口，农委会要修正公告，开放予外国有地使用莱克多巴胺。28日立法院经委会联席审查，针对未少县市制定驻地条例，规定猪肉甲相关制品免检出，以刑受提诉。卫福部处长许水源表示，地方若无修正条文，明年就会自动失效。到了明年1月1号，这个自治条例因为抵触母法还是无效的。是自治条例如果是定这样子的话，那人民也就是说这些贩卖的，他就无所适从。针对零检出驻地条例，行政院法文署是直辖市政府、卫福部法文署7县市政府，请因检讨修正。卫福部表示，为甲行政院法文的内容同款，这2天会个补发公文。不过，国民党立委蒋万安不满，质疑地方政府要为人民健康把关，中央政府竟然无要准。这个是什么样的政府啊？我上午看到卫福部在这边打选，听不下去啊！地方政府要定更严格的标准，就是基于捍卫国人的食安跟健康。你去看全世界，结果你们中央政府这样说不可以。有立委阁指出，有使用莱克多巴胺的国家不止美国、加拿大、纽西兰、澳洲拢有使用，是不是每年拢会进口呢？农委会主委陈吉仲表示，莱克多巴胺无属，这个国家未出口内地。加拿大现在是国内的第1名的进口国，他们国内的农民虽然即使政府有可以允许使用莱克多巴胺，甚至发行药证，大部分农民是没有使用。被问到确实地方政府规定300种零检出，农委会主委陈吉仲雄雄讲出，会予牛排店关门。不过事实上，大部分驻地条例规定的零检出是猪肉，应该袂影响牛肉。陈吉仲反驳，若是地方只规定美猪，无管美牛，这种无同款标准的管理，恐惊会予民众更较无袂清楚。记者综合报道。有真侪县市定袂当验出300种的驻地条例，不过中央政府说发公文，认为这寡驻地条例违反着中央的法规，说引起各县市的反弹。其中新北市、台中市是坚持袂当验出300种。台北市长郭文德也呛声讲，中央的政策要予民众产生误解。行政院发函台北市政府，讲台北市食安驻地条例第9条之一，为明年1月7日开始，甲中央的法规有矛盾的所在，因为内容规定全面禁止有异形受体素，要求配合中央法规检讨修正。台北市长郭文泰是直接对中央呛声。我赫然发现说，过去一段时间，他们在讲说什么标示美国产地就可以，显然是误导了。特别在这种资讯不透明、不对称的状态下，你知道哈？台北市政府是不会自己去修法的。新北市长侯友宜是坚持驻地条例零检出原则无改变，佮强调会执行教育体系用国产猪肉的要求。台中市长刘秀燕嘛强烈反对，讲伊无认同嘛袂同意，和市民面对着食着300种的风险。法律是冰冷的，民众的声音是热切的，大家对莱克多巴胺的美猪影响健康的疑虑，民众都永远没有办法排除。我们的确收到了公文哈，那中央来文要求地方政府废除禁止莱猪的这个法律哈，那我们非常不认同，我们也不会同意。
目前6都的食安自治条例内底，台北市、台中市甲台南市已经有规定3码钟零检出，新北市甲桃园市是当地议会审查。面对中央认为有矛盾的态度，朝野党派的想法不同款。台北市无要主动修法，新北市坚持原则，台中市无同意，但是桃园市、台南市佮有高雄市拢讲予中央决定。按照地方制度法，我们的自治条例要送给中央审查，那我们会送行政院，那由行政院来决定哦。在另外一个县市要被罚的，在另外一个县市是不会被罚的。这样子的话，这个基本上这全国就变成军阀割据、四分五裂了。所以很重要的是，很多法规还是要有一个全国一致性的标准，而这个标准的制定者应该是在中央。6都内底到高雄市无规定3码钟零检出，高雄市府中心市长陈其迈的3个原则，落实3地表示强化源头管理，也佫有加倍查验，为民众把关。记者综合报道。咱继续来关心到咱的国防能力。中科院伫今仔早起安排火炮试射，而且是无限制发射关度的飞弹。宜兰苏澳的海军基地也发射8弹。就根据专家分析讲，这回飞弹的试射主要是针对着中国底停飞弹，试验台湾的应战能力。另外，美国配合台湾的汽车飞弹，也有国产的雄风飞弹，也通好来对中国证明，咱台湾也是有军事实力的。阿兵哥创立的加做资源回收物的战车下边进行演练，分8架车更加加做50架电车。另外，关西部练兵一营战车连续开着战车，发出烟雾暗号，真紧进入主阵地。国军这礼拜展开战备周操演，总统蔡英文伫面试发文，讲开伫路的战车驾车，这声音是上安心的安定的声音。另外，中科院2拜登在屏东九皮基地有定进行无限管飞弹试射，位在宜兰苏澳的海军基地是发射8弹，烟雾是射到真悬。从苏澳到台东九鹏附近，它的射程，它的这个距离大概是300公里左右，这就是很符合像解放军东风11这种战区弹道飞弹的这个射程。专家分析，飞弹若试射主要是针对中国底停弹道飞弹，验证咱方接近能力，敢若也引起解放军注意，派永久通信对抗机进入咱西南空域，互空军广播驱离。专家讲，解放军会经由情报船甲军机这管道来收集飞弹数据。中华民国空军广播，位于台湾西南空域高度7000公尺的中共基地，注意，你已进入我 ADI 里，影响我飞行安全，立即回转脱离。美国落实对台军售常态化，最近卖135粒正定型巨外陆攻飞弹，甲400粒安迪鱼叉飞弹，加上过去卖烂的鱼叉飞弹，合计有850粒。而国产的永丰23型飞弹，即阵有300粒，也会搁再产制50粒。也就是讲，台湾国式的反舰飞弹总计达到1200粒，会用合作解放军来称反。美国在1礼拜内2摆宣布对台军售。中国国台办发言人苏宏连搁再讲，坚决反对美国卖武器给台湾。民进党当局公然对大陆进行赤裸裸的军事威胁和挑衅，不自量力，企图勾连外部势力，以武谋独，加剧台海紧张，只会严重破坏台海和平稳定，给台湾民众带来深重灾难，最终必然是死路一条。刘宇辉是回应台湾向美国这国家采买军备，充实防卫能力，是捍卫国家负责任的作为，呼吁中国理性看待。记者综合报道。对着阮的镜头来看，在地上大条，伫桃园龟山的新平电子，今下晡3点外发生火灾，消防人员也随赶到位，也抢救2位当咧内面摒扫的清洁人员。经过调查，因的总部是当日发生火灾，也发现讲，伫咧发生火灾时阵，有2位清洁人员调伫火灾现场。经过抢救，这2个人员有遭着伤，详细导火原因搁来调查。讲到高雄六股分局的警察1月日发生2起食酒开车的歹代，证据发现有9位刑警涉嫌去占酒家，是去迄款有小姐陪伴的 KTV 华田酒店，却去互抓到。高雄警察局也讲，涉案的员警除了会加重纪律以外，也会调离开现有的职务。涉足不同场所的同仁，我们都加重记过2次，并调地服务。高雄市警察局警纪小组甲2个分局9个违反警纪的警察做伙处分，原因是这9个人出入不当场所。警纪小组是伫咧查一个违反警纪的警察的时阵，
接到通报发现伊的行踪。2日暗时11点，会动仁武分局去找寻一间 KTV 临检，煞伫包厢内底查到仁武分局小队长5个警察组，甲基山分局3个警察组，因为合作办毒品的案件有成功，食饭饱了后，佫煞拖去啉花酒。唔知啊，你若无甲其实人客嘛唔知什么代志。警察做伙啉花酒，互市警局无面子。这个月初6甲23，才小连续发生6股分局姓吴的所长，甲姓谢的警察食酒，佮塞车发生代志，严重影响到形象的案件。虽然市长陈其迈要求爱严办，不过恐惊真恶处理失控的警察纪律。我想我们要先预防。那如果同仁胆敢去违法违纪的话，我们一定会把它列为一个目标。警察涉及一些跟不当人士的接触，我觉得它是有必要的。办案的话都需要报备的，那你私下去做类似这样情形，其实我觉得确实是不符合人民的期待啦。学者认为讲，警察啉花酒的情形算是真罕见，不过发生了后难免造成社会观感无好，应该尽量避免去类似的场所。因那市警局强调讲，这是自清的动作，为着整顿经济，了后会积极来查警察违法甲违反警纪的案件，来挽救形象。记者综合报道。有一位英国版得到资深优良教师奖台南的国小老师张朴胜，去年去互议员以及着人本教育基金会界亚康，伊也讲伊捌甲学生抄打骗书，经过检方的起诉了后，台南地方法院也判这位姓张的老师要关4年10个月。台南一个教册20年，而且捌得过优良老师的张朴胜，互台南市议员佮人本教育基金会表出来讲，捌对伊教过2间学校的学生骹内手内有32件，有31个人受害。经过检方的起诉10件，台南地院对伊涉嫌的1件10罪，各判3年8个月有期徒刑，合并执行徒刑4年10个月。A 女事后主动向母亲求援。于医院验伤时有哭泣之情形，亦侦被告对 A 女为猥亵之行为，当系违反 A 女之意愿，因此本院认为被告犯对未满14岁之女子犯强制猥亵罪，罪证明确。检方调查张朴胜以盗税身份为106年到107年对查某学生骹内手内有几十件，是家长发现囡仔的精神状况无好。规件代志才互人抓出来。经过人本基金会的调查，学校人员真早就知影这件代志，煞无随通报处理。检察院嘛介入调查，而且纠正台南市教育局佮伊捌教过2间国校啊。针对纠正报告的内容，在公布之前，我们已经有针对相关学校的内部维师人员进行议处。那我们现在后续还有相关人员的一些疏失责任，我们也都已经陆续厘清。那针对这些维师人员，我们也会持续按照规定来议。一方面时间久远了，搜证困难；一方面小孩本来就不知道怎么去搜证跟保存证据啊。所以我觉得目前有个困境，就是对于儿童性侵害的部分，真的要追究行为人的责任，目前在司法上会是一个非常困难的事情。人本基金会表示讲，台南市校园常常会有隐瞒无报，也是食案，对犯错教育人员的处罚也是真轻，认为无法度有警示的效果，类似案件才会常常出现。台南市教育局表示讲，目前市府已经用主动介入的方式，另外台南地院审理了，其他9个人的受害罪情是不足，判这个张老师是无罪。目前检方嘛当咧上诉。记者综合报道。10月初，有一间伫北部翡翠湾的水上飞行线业者，伫咧飞的过程当中所发生意外。新北市体育处稽查了后，认定翡翠湾的沙坡啊，毋是安全的降落地点，业者也有真侪项欠点拢无改善，要求2间水上飞行线业者就要停业。其中有一间认为讲，因的教练拢是有牌教练，这款的处分无合理，无排除要提出诉愿。水上机车伫海面走一个游览，连人带线被游玩到300公尺的天顶飞。这间伫万里翡翠湾的水上飞行线业者，日是向收到新北市体育处公文，指出7月实地勘查了后，发现游客无戴安全帽啊，沙坡顶悬拢是本所者安全确实无改善，要求2间业者伫1日马上停业。别人出事情会跟着被关起来啊，这样我们是很冤枉啊！哦，就是沙滩上的木头啦。我们每次要飞的时候，我们都会清理啊，每一次来都在清理。但是你第2天海浪一打又上来。
原来10月初共款伫翡翠湾这片海堡，有另外一间伫山块业者发生意外，飞行线降落中途，连着电线，教练游客拢重伤。体育处认定这山堡安全设施无够，无适合做飞行降落地点，而且2间业者无依法向新北市政府申请营业核准，若无改善继续营业，违反消保法36条，会罚6万以上750万以下。保护消费者的这个立场，用消保法8条来处理。业者在混淆视听，他对的应该是地方政府。10月20号就发文了，目前我们都没有收到2家业者跟我们申请。他降落的时候，他疏忽了，他没有注意要看到说他旁边有电线杆只要风向不对的话，我们完全不能飞。飞行线管制员表示，若风力超过4级，就会停止活动。业者也提出证明，强调教练拢有无动力飞行运动证照、甲合法营业登记。若向停业，15名员工生活会受影响，无排除对新北市政府提出诉愿。记者综合报道。台湾目前正咧欠水，地属着桃竹苗地区，万东稻啊，甲一寡农作物拢停止压水。水闸门对10月开始也全部锁起来，由中央甲地方政府进行调度。不过，伫咧桃园煞有水闸门去互破坏。经过调查，竟然是水利署桃园管理处一位工作站的班长去破坏的，目前也该移送法办啊。农田水利署桃园管理处管理的桃园大圳12、4号水库啦，水门已经白铁链而且锁起来。因为桃园新竹甲苗栗为着抗旱停管，若要用水，拢要由中央甲地方政府来调度。不过27志刚巡视的时阵，却发现这个水门的大锁去互破坏。他把这个剪断，因为他需要把水抽进来。桃园管理处发现讲，除了水门的大锁互破坏，现场还佫发现不明的水管，还佫有一台可疑的货车，初步研判是互头漏水去用，了后随报警察处理。今天他来偷水，他是因为他就把水抽到里面来，水门开一点，他就可以出去。警方根据车牌追查，发现涉嫌破坏水门大锁的，竟然是桃园管理处内底的一个姓刘的班长。伊到案了后，承认大锁是伊破坏的，而且头漏水去压因兜的田。警方信后，改以窃盗罪嫌函上桃园地检署。本处也要求所辖的所有工作站的小组长，以及我们管区的人员加强不定时的加强来巡管。针对家己的员工这种饲鸟鼠咬布地的行为，桃园管理处强调讲，会派人加强巡逻，嘛呼吁农民千万唔通来偷摕水，除了会触犯刑法窃盗罪，嘛会违反农田水利法，上重会当处3万的罚款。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咱来看美国的选情。美国总统大选进入到最后一个礼拜，双方的候选人是继续伫咧拼造势。虽然有真侪民众已经早就去投票啊，不过有一寡州的规定是会当甲已经投出去的选票改做是废票，重新选予想要支持的候选人。27川普去威斯康辛、内布拉斯加、甲密西根3个中西部关键战场护盘。伊家己4年前民调无好，煞伫摇摆州大胜案例表示，即摆也要上演大惊奇。密西根州的兰辛市，真侪支持者伫将近0度的低温之下耐心咧等。川普继续批评民主党籍州长惠特梅尔防疫封锁，无害经济，爱赶紧开放，互大家有头路。We're getting your husbands back to work, and everybody wants it. And the cure can never be worse than the problem itself. 民主党候选人拜登去乔治亚州亚特兰大造势，各为即摆2席参议员补选的党籍候选人有票，现场365台车支持的喇叭声一直响，真侪少年人甲非洲的热情回应。乔治亚伫美国南部，将近30年来拢是中性的红色共和党州，不过人口结构转变，成做关键战区。拜登继续以防疫问题批评川普。Donald Trump has waved the white flag. Abandon our families and surrender to this virus. But the American people don't give up. They don't give in. And surely they don't cower. And neither will I. 前总统奥巴马伫佛州奥兰多继续为拜登助讲，开了专开考试川普目空车，新冠病毒报道比家己较济，批评伊继承美国史上上长一段就业增长轨迹。各导弹公路因为疫情处理失败无害去，但拜登政治白宫人民就免阁烦恼总统阁乱发什推文，因为伊非常无行。另外，美国第一夫人梅兰妮亚去宾州开讲，无批评是照顾念感谢支持者。
全美国6000多万选民已经提早投票，不过一直变化选情甲拔扎拉战，互未少人中途改变心意。10月23最后一场辩论会了后，如何改变已经投选票，成做谷歌热门搜寻的关键字。川普趁机会鼓吹者民主党支持者较侪提早投票选民。美国差不多有14州允准安尼做，不过针对期限甲如何作为第一场的选票规定拢无共款。记者综合报道。美国人唔若面对选举，真也要面对因的疫情。过去这一个礼拜，因增加要到50万人确诊，其中威斯康星州上界严重，出现一日超过5200人感染，64人死亡记录。不过，北京的科技政策办公室说，伫这个时阵发布声明，表示总统川普任内会甲疫情压落地。全世界感染新冠病毒上严重的美国，为20开始的7天，患者增加48万9千多人，累计患者超过885万人。和公卫专家、哈佛全球健康研究所的所长贾哈烦恼，在政策无够来的状况下，若是照即卖状况发展，美国有可能伫未来几礼拜，逐天增加10万病例。而其中，威斯康星州的边境增加病例增加了400%以上，佮创下一天增加病人佮死亡人数的新高。Today we added an additional 5,262 confirmed cases of COVID-19, which brings our total to 206,311. And our death toll continues to climb. Today, 64 more Wisconsinites have lost their lives to COVID-19. 过去维州是用7个月时间累积病例到10万人，严格累积到20万人的时阵，只用了36天。疫情拖伤紧，互当地病院病床使用率达到84%，当前加护病床的使用率是达到87%。除了维州，过去一礼拜有37个州的增加病例比前一礼拜增加至少10%，其中有21个州创下了一礼拜增加病例的上悬纪录。最后部分州又重新发布了包括宵禁、限制活动人数的这命令。If people stay at home, we can call it whatever. I call it saving lives. These deaths that we're having now, and likely in the future because it's a lagging indicator, can be prevented. 刚这时阵，北京科技政策办公室煞发布了新闻稿，写了总统川普任期内底的政策，讲成功结束了新冠病毒的疫情。也毋过，美国公卫服务署委托军团的4000海军将军布雷特伫美国27接受华盛顿邮报的访问的时阵，认为确诊人数的增加是因为有更较侪人感染。甲总统川普进前表示讲，是因为检疫数量增加的讲法拄好颠倒病。记者来上整理报道。接下来继续来关心国际疫情。罗西亚的疫情严重，27天就增加320人死亡，这也是破纪录的数字。当地政府虽要求民众若要出入公共场所，拢要挂嘴安。另外，比利时的医疗体系强要崩盘，不过却是要求因的医护人员就要继续上班。若讲到群体免疫的问题，英国研究表示讲，因为抗体会因为时间变长开始减少，若要达到群体免疫，恐惊是有困难。全球致病病例数量第4冠的国家俄罗斯，日前通报新增加320件的死亡病例，创过一天的新高。就算俄罗斯讲新冠疫苗已经开始领先全球，不过因为病例数量一直增高，政府下令2月开始全国公共场所强制挂嘴安，而且限制酒吧、甲餐厅等等的娱乐场所，该让伫咧早起6点到暗时11点之间营业。俄罗斯外交部长拉夫罗夫是因为甲确诊者有接触，目前当地自我隔离，甲所谓行程延后。不过真正确真的是国际卡球总会非法主席50岁的因凡提诺。国际卡球总会表示，因凡提诺的症状真轻，会隔离至少10天。根据英国伦敦帝国学院日前发表的上新研究，对总36万5千的英国人口发现讲，致病了后体内生成抗体人数3个月以来是减超1/4，代表患者感染病毒了后生成的抗体并无久，看起来想要达到群体免疫是有困难。In a sense, this doesn't change very much what we think about the need for a vaccine. So we knew early on that a very large proportion of the population was still susceptible to infection, and that's still the case. So there's still a strong need for a vaccine. 比利时疫情嘛强要失去控制，过去一礼拜，逐天平均新增加要12500例确诊，平均逐天有467人住院，比例是提高85%。根据 BBC 的报道，为着避免医疗体系崩败，至少10间病院要求医生就算讲是治病，若是无出现症状，就必须斗相共看诊。瓦隆大区甲布鲁塞尔大区嘛宣布延长宵禁的时间，从暗时10点到早起6点。记者综合报道。
进前央行总裁杨金龙捌讲到讲，短期以来台票28块换美金1块，可能会变作是新的状态。不过面对着这款的局面，对台湾真侪专门做出口的厂商是真不利的，甚至有厂商因为汇率的问题，在这段期间就减摊24亿。最近，美国量化宽松一直咧印钱，直钱进入亚币，各推升新台币汇率走势。而且，台币换美金汇价一度到偏淮南红线28块5到18.58块，最后收至18.872块，创去年2个月以来新高。央行总裁杨金龙讲的18换1美金会是新常态已经来啊。台湾已经很清楚的，除非他改规则啦，要不然的话，一定是在汇率操纵国的观察名单嘛。现在央行要很谨慎，那他只要谨慎的话，那个台币在28块徘徊，就是会变成一个新常态。28台币汇率继续升悬，开盘18.89块，开价加悬，盘中各升破18.6块关卡，上悬18.565块换1美金，起3.07角。不过过档后起势较收，收至18.906，变达3.4分。台币强升出口导向的产业上受冲击，其中金属、机壳大厂可成第三季营收都受到冲击，产生汇损24.3亿，加上顶一季海外赚的钱回转来，产生一次性的税金，后单季税后存益只剩5.69亿，加顶一季比衰退将近8成，甲去年同期比衰退超过8成。每股损益为3.63块，那个只存0.75块。第三季的一个财报，这个是一次性的一个冲击，你连续2季大幅升值的一个可能性并不是那么的高，因为不排除就是说可能第4季升值的幅度不会像第3季那么的大了。分析师表示，受汇损冲击不止电子业、机械业、工具机业者、寿险业者冲击也真大。美金汇率走势变化，恐惊一旦美国总统大选结束了后，去观察。伫美国财政部还未公布汇率操纵国名单以前，央行恐惊唔敢目前组成。外界有讲，短期内无排除升破偏淮南红线。记者综合报道。讲到武汉肺炎的疫情是影响到全世界观光，今仔日就旅游业者做伙召开记者会，因希望政府会当甲观光业的薪水补助对4成提升到8成，也针对到台湾去搞破老的旅游气泡，希望政府会当阁去参详看卖。旅行产业要生存，请政府让我们安心。大社会着考核，包含旅行业、导游甲领队这观光业者，到底向政府发话，因为疫情冲击饭碗，因徛伫头一排是非常辛苦。希望政府的薪水补助由薪水的4成提升到8成，对导游甲领队进行生活相关的补助，而且出团补助限定是团客，临时散客，并且甲他补助平常时，互公司卖空档。今年国境是不会开，我一定是把公司关掉。公司关掉，至少会有3、4万的从业人员会到劳动部去领失业救济金，这个领起来大概要6个月到9个月哈，而且领8成薪。我想这个支出会比现在挹注在观光产业的这个资金还要大。我们的领队培养超过30年，培养出这么多优秀的领队跟导游，就因为这次疫情如果不见的话，真的是对我们的营业来讲是一个非常大的一个损失。因为业者希望旅游泡泡政策能够顺利来实施，不过企业的保留旅游泡泡却是无成，业者也希望政府各再努力。我们希望这个外交部跟 CDC 能够继续努力的来跟帛琉谈相关旅游泡泡，当然是有可能性哈，有可能的话，那在安全的前提之下，那我们还不放弃尝试。疫情拖到全球各个航空业影响上严重，今年1月到9月旅客量、全国旅客人数，敢若剩去年的2成2。桃园机场的客运量更加无到去年运量的1成5，冲击是非常明显。业者所反映的问题，我们都会很重视了，但是也要看我们有多少能力去做。那业者讲这些问题要处理，但是交通部能够做多少？行政院的团队能够做多少？那这都是交通部会跟业者共同来努力的。因为观光业薪水补助9月底就结束，10月底安心旅游补助也结束，加上国际航运协会有估，全球航空业的客运量至少要到2024年才发到恢复到2019年水准。现阶段无换水流的观光甲航空业，业者只有喙齿管夹掉咧，硬经落去。记者综合报道。
进前就有人伫咧风声放野讲，中天换执照是一个政治事件，不论是支持或者是无支持，真侪人拢去赞声。中天的大股东蔡衍明伫今仔日在公布节目顶头就表示讲，拜一 NCC 举办听证会，在场7位鉴定人全部拢是被判中天死刑的。NCC 也讲，上紧后礼拜会搁再邀请中天以及着中天所指名的4位学者来继续沟通，看要安怎来做内部改正。中天新闻台年底是不是用换照成功继续营运 ？NCC 第26办8点半钟的听证会，由7位鉴定人检视这频道6年来违规证据。28旺旺集团董事长蔡衍明接受广播专访，表示中天新闻可能会被关台。其实，在当天那个状况哦，在听证会迄天的情形，你看你就知影讲。伊就开始是对你要甲你规验嘛，讲你安怎，讲你安怎，讲你安怎，连续7个来，讲要甲你判死刑安尼。中天换旺中集团了后，被中资中共势力渗透传闻真多，蔡衍明也被主持人问到中国国台办是不是干涉中天新闻的编辑台。中天新闻是可以被国台办控制的吗？之前看者报道讲，打到中天新闻台的编辑台去，要求上面新闻不要播，上面要播呢。你想敢有可能？NCC 非常尊重蔡衍明的发言，确实相关事情也欢迎提出。NCC 官员阁表示，礼拜一的听证会不是攻防战，中天摸唔到重点。根据换照审查办法，中天想要通过换照，应该是要好好说明未来6年的营运计划，如何改正内控甲编审机制。相信下礼拜会阁邀请中天过来说明。我想主要是他们有一些误会，以为我们会在听证会里面去做整个程序的攻防，其实不是。来的营运计划里面呢，其实有一项很重要的是说，你们呢对于你们的内控啊，对于你们的编审制度啊不好的地方，你们要怎么样去做改正？结果因为整个过程当中呢，他们呢似乎都没有回答。中天是不是用换照？听证会上鉴定人的意见关系结果，所以中天也家己提出4名人选2望正做鉴定人，不过 NCC 无答应。不过这4位用以学者专家身份出席下礼拜会议。记者综合报道。讲到劳保年金改革，目前先甲修法的部分渐渐按下，不过劳动部也会针对着汇率给付计算以及着政府半补的面向进行改革。劳动部长柯明春早起也讲到，会收集正人的意见来做参考。不过，立委也要求劳动部就要有具体时间表。劳保基金预计在2026年就会面对破产，就算讲劳保年改修法已经暂缓，不过立委也是要求劳动部提出专案报告来说明具体应应对策。这件事情的讨论是大家要共同来面对哈，那当然也要共同来承担哈，那不会有说劳动部一意孤行。部长之前有说过，赌上乌纱帽也要来做劳保改革，现在也是。年改这件事情是大家一定要面对处理哈，那个人去留其实并不重要。劳动部的报告指出，先进国家年改政策包括延后退休年龄、降低给付的水准、优长投保薪资采购时间、提高保费甲政府投资。若是台湾至少会针对汇率给付的公式计算甲政府拨钱来做劳保年改。不过劳动部的报告拢是原则性的内容，叫国民党立委批评讲文不对题，完全文不对题，具体改善措施含修法期程、因应对策都没有。记得我们军公教年改的时候喊出来的口号，把劳工吓得半死，叫做多缴少领延后退，是不是？若是劳保财务精算每3年一摆，有立委表示，离最近上近一届精算是伫咧1807年公布的，所以要求劳动部伫咧启动年金改革进程，也该全面重新精算，才会当来处理。改革或变革之前，势必须要有一个全新的精算，要不然你就是等到下一次精算报告出来，你再开始启动，这样比较不会冒险。要推动劳保年改是不简单，行政院伫咧1802年到1806年提出修正草案，3日起议场审议，不过迄当阵拢无完成修法。劳动部长柯明春表示，用家己的官位来拼嘛要推动，嘛搁一个强调讲个人要劳保是无重要。国民党立委是预告讲，后个月举办3场立法院的公听会，到时阵要安怎改，答案就会出来呀。记者综合报道。继续来关心到咱的地头新闻。昨下晡，高雄美浓的西雅头水圳全部变做是红色的。环保局人员到现场才发现，讲是因为有一包农药伫遐，才互水变做是红色的。目前警方也当咧调监视器进行调查。为水圳内底甲黑色的物件糊起来，
稽查人员甲放入去清气的水内底拿来，水就随便粉红仔色。27下晡4点外，高雄基米西亚头圳准高去互染做红色的，里长烦恼讲会影响到水尾农作物，赶紧通报高雄市环保局。包装的很好，一般农药都包装的很好，那你的水这样子泡的话，它也不会跑出来耶。我是觉得是有人故意倒还是怎么样，我是怀疑的啊。种菜啊，也有种那个香蕉那些啊，芭乐那些都有啊。这些整个下流都是种这些东西啊。环保局接到通报了后，随会同农电水理会甲警方去到现场，好起来了后发现讲，准沟内底有一包去互等现送的农药啊加保护，造成水圳内底水规个染做红色的。现场采集水的样本分析 ，pH 值、温度甲过电的程度等等，并无明显的各样。检判污染的程度无大，甲农药啊糊起来了后，水嘛伫2点钟了后，豆豆恢复正常的色水。农田水利会它也有采取一些紧急的措施哈，那包括有去关闭这个闸门哈，那么请农民不要再去做一些取水。农药的部分哈，最主要是因为它颜色比较明显哈，那可能在民众看起来的观感哈就比较不佳。疑似遭弃置新农丹农药有1包，本所受理后，积极调阅附近监视器，以追查行为人。防污染的水圳是属于水污染的管制区，是一条灌溉恶水的沟啊。沿路有种果子等等的农作物，错去互人乌白弹农药啊，致使污染河川。环保局表示，这款的行为已经违反水污法，会当处新台票3万至300万的罚款以外，嘛涉及刑法、漏放动物罪，会当处5年以下有期徒刑。等警方调监视器出来看了后，会依法来追究责任。记者综合报道。新竹县一几天废弃物乱撇的情形，犹原是真严重。去年发生低化学药品的桶仔去互撇伫野外案件，新竹的地方检警也甲警察局决定要成立检警宽农港联盟，要来加强执法的力头。一桶搁一桶的不明化学液体，互人乌白等伫山区新竹县3天内总共通报查到258件废弃物滥输弹的案件，内底甚至有害物质。地检署甲警方决定成立侦查联盟，加强追查。废弃物的案件哦，在新竹地检署已经收到非常多的移送案件哦。那因为一直在持续的恶化，所以我们在这半个月哈，就针对这种弃置废弃物哦，以及乱放火的哦，这个会影响空污品质的这类案件，就直接呢向法院声押。警方嘛表示，未来使用空中摄影机，要向伊这的科学机器收集证据，透过这的机器增加查缉效能。从10月份到现在，我们已经查了8个案。那对于新竹县的这些好山好水哈，只要是破坏的人，我们一定会一网打尽啊，不会有漏网之鱼。透过高科技的这些设备，能够协助我们啊，在现场指示又快又准的这2个前提之下呢，能够迅速的把这些非法的状况都能够找到元凶。检警表示，非法弹杀废弃物是1年以上5年以下有期徒刑，而且会当各罚上重1500万的罚金，呼吁大家唔通心存侥幸。记者刘君豪新竹报道。伫咧中国是保育类的鸟仔，或者是白虾海龟。最近这几天伫家己当中的5个湿地出现，而且一回出现上无有20只以上。规阵的白虾眼排规排伫咧溪仔边休困，看起来是真古锥。这阵真罕见的大鸟，今年来台湾的数量袂少。有生态观察家为2日开始，伫咧家己当中5股南地森林园区翕到至少20只以上的白虾眼，疑似为落水溪做伙搬刷过来，实在是真罕见。个人认为是因为是浊水溪那边刚好发生火灾可能有一些栖息地改变，就转移到我们的鳌骨湿地这个地方。那我们鳌骨湿地从来没有看到20只以上的白额雁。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表示，白虾眼的分丝是肤色甲咖啡色的，为虾头到喙拢是白色。那虾头的白色，都是以号名的由来。主要生团的所在是伫澳亚大陆、挖近北极圈的所在。那寒人是以中国华中、华南地区为主，伫中国是属于2级保育类的鸟仔。到台湾的话，基本上非常的稀少，所以以往的那个记录其实把它界定为迷鸟或者是非常稀有的候鸟。当然这几年也许是气候变迁的关系，在台湾出现的几率其实比往年高了。生态观察家表示，这白虾眼日前就出现伫咧5股南地第3手鸟顶附近，这几天拢伫咧芦苇草坡、甲水鸭叶做伙。
目前已经通报林务局，密切监测附近的水质甲保育。那垦丁国家公园管理处嘛提醒来欣赏鸟的游客，要会记保持距离，避免甲因搅扰着。记者综合报道。台南社区大学最近利用信义街做背景，设计一套实景游戏。这个游戏结合着老家历史传说甲在地特色，摕一支手机啊甲地图，就会当哪算哪说老家。摕手机啊扫 QR code， 甲地图甲家史查咧，就会使开始算实景游戏。比对地图，大家找到第一关的所在，伫巷仔内的大天府。原来大门的连队就是美彩，一字一字找出英文，才会当到第二关。从这个斜线这边往上走，就会顺着那个斜线的纹路往上走，折成像这个样子。第二关的比赛就藏伫这个凹好的八卦图内底。街区串联的概念呢，来做这套游戏，所以游戏其实只是媒介，但是大家就来玩这个游戏的时候，会得到一些教育的 sense， 会知道哦，这里是拜什么神明，这边是拜熊帝公。这个实景游戏是讲一个少年要找阿嬷的故事，算的人爱伫这条信义街解谜过关，嘛会甲鸟妖大战，因为这古早有鸟妖的传说，大家哪算哪说家。很有趣，因为就是配合解谜，然后又是在就是平常不会深入的小街区进来，就觉得有发现新世界的感觉，蛮适合亲子来参加。然后他们的游戏，我会觉得说，就是它有一些关卡是很特别的，它是跟他们当地的文化有一些结合。台南社区大学设计这个实景游戏，目前搁伫咧试验的阶段，拍算11月上市。部分的关卡就伫咧在地点头，希望民众透过游戏了解地方的文化，嘛开嘴讲台语。明年会用这个城市作为发展，会希望是结合一些台语的语音，就是我们结合像是一些台南的在地人，这边店家人呢，大家来讲台语。那小朋友玩游戏的过程中讲台语，他就会讲。台南社大希望民众来到老家，唔拿去咖啡厅，也是餐厅高官。用一支手机啊，就会当用无同的方式认捌老家的文化。记者陈家军、刘伟做台南报道。最近天气在变化，明仔载气象咱也做伙来详细看。北部地区对22度到27度。中部地区对22度到31度。南部地区对24度到31度，东部地区对22度到28度。咱来看外岛地区，对20度到26度。一个未来3港气象。新闻的最后要带观众朋友四界行行看看咧，也感谢您收看《今日新闻》，我是嘉豪，马仔间的时间咱再会。